除了美国牛肉之外，现在台湾呢也爆发了高病原的禽流感，外界质疑农委会有隐匿疫情，立法院就召开专案报告，并且请来一手掀开疫情的纪录片导演李慧仁列席，要李慧仁跟官员当面对质来厘清禽流感的真相。不过呢，农委会强调他们绝对没有隐匿疫情，而且现在已经全面控制，大家不要过度恐慌。高病原禽流感笼罩全台湾，人人闻鸡色变，疫情到底控制住了没？在现在我们是已经控制住了，不排除还会有高病原性的家禽流行性感冒的发生。可能承诺说尽力哦，是，但是没有承诺说一定哦。尽管 H5N2 的病毒还不会人畜共通，但立委们还是高呛要农委会当神仙，确保禽流感不会再发生。这么小心翼翼，只因外界质疑疫情有隐匿。对外通报是低病原，可是后来是高病原，这不是隐匿是什么？你就是伪造跟变造公文书嘛。我们移动管制之后去做立即高病原性的处理，等到实验室检验出来不是的话，那又是政府要背负你这个检验错误啦，国际上也是28天。强调没有伸黑手隐匿疫情，官员们上了被询台，话有没有说清楚？社会自有公断。